心得，妈妈要跟你讲是希伯来书13章第6节，所以我们可以放胆说，主是帮助我的，我必不惧怕，人能把我怎样？还有就是哥罗西书3章14节，爱心就是联络全德的，这也是你的名字心得。耶稣爱你，妈妈爱你。妈，母亲节快乐！就这个礼拜没有办法回去，但是谢谢你从小到大的照顾，然后也教导我很多的事情，我最爱你了。希望你们两个都不要再长大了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小时候很可爱。那现在要跟他们说的是，我希望你们常常保持一个善良的心、喜乐的心，去爱别人。辛苦，不要再那么常生气，这样对你废物。以恩，还有乔恩，你们是妈妈最爱的宝贝。我要跟你们说，希望你们快乐长大，而且要有自信长大。然后呢，让自己快乐，也要给别人快乐，不给别人负担，也要学会去负责很多事情，这是你们以后长大要做的事。妈妈爱你们。母亲节快乐，母亲节快乐。学我。希望慧安呢能够保有一颗勇于尝试和改变的心。那悠悠呢，他很聪明，但是他对很多事情呢，希望他能够有持之以恒的心。谢谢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，母亲节快乐。你们现在从去年呢、就都不在家，只有假日会回来。像姐姐有时候还3、4个礼拜才会回来一次呢。然后我就发现，我觉得你们不在家的时候，我突然觉得我好想念你们哦。然后可是你们回来的时候啊，我又会觉得我好像好忙哦。然后可是总而言之，我还是觉得我很想念你们。我很不会说一些很违心的话，可是真的很感谢你。然后妈妈，我爱你。妈妈，谢谢你。然后虽然我最近在学校不太有时间跟你讲电话，然后可是就是你不要想太多，就是主要就是真的就是只是我手机没有开机而已，我不是讨厌你，我不是不喜欢你这样，对，然后就是我爱你，希望他不要一直担心我，虽然有时候会真的会很烦，不知道自己在烦什么，但是我都有办法自己好起来，所以可以不用那么担心我，是真的。不管他们人在哪里，都要随时随地的要去找一个找教会去做礼拜，因为只有在神里面的话语不会迷失他们自己。希望说他们越来越长大了，会为自己做的事情负责任这样子啊，尽量的去把自己的事情做好。虽然我们常常没有耐心，然后你每次都愿意原谅我们，谢谢你，辛苦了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我爱你。将来无论去到哪里，妈妈永远支持你。希望他们2个在将来自己的人生路上能够找到自己的目标，然后呢，无时无刻都要想到上帝，为上帝而做任何的事情。母亲节快乐！对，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快乐！彩妈妈想要跟你们讲，希望你们可以做智慧的勇士，做有知识的人，还有做一个爱主又快乐的人。我妈也辛苦，只是常常在忍受我们这边吵闹啊，不然是顶嘴。就是妈妈，我非常希望你能够是把你心平静下来，只要心能够平静下来，一切都是好的。我会管好我自己，不用担心我。妈妈，感谢你可以一直教导我，然后还一直照顾我。谢谢妈妈从以前照顾我到现在。母亲节快乐，妈妈我爱你，妈妈我爱你。妈，我伫遮伫德顿，伫遮和亲人伫遮参加活动啊，所以叫我拜托一个影片，然后由我
亲来话来用你来亲人的啊，我是妈妈亲做的，先感谢你，会当这几年30年的时间，我照顾，我保护，去教导，去支持，我真感谢。每一天，有人替我祈祷，我真幸福，所以我伫遮安尼搁一遍用你来感谢。伊要叫我用我的语言，有可能是想讲我会用西语，所以我讲几句词语。Te quiero mucho, feliz día de la madre, como todas las madres. Creo que el labor de una madre es inmenso, es inconmensurable, ¿no? Como María con Jesús, es algo sagrado.